韦礼安担任 Hit FM 联播网5月 Hito 大台柱，睽违4年即将发行新专辑《South of My Life》的他，在新歌抢听会时意外崩溃大哭，让许多好友纷纷跳出来关心他。包括像前一阵子新闻出来，大家就立刻关心，你有需要的话都可以聊一聊啊，那种。是聊聊，不是介绍，是不是？不是介绍，是聊，还没有那么快。前一阵子听歌会真的就是。我觉得很大一部分是因为听歌，然后听音乐，把自己带入某一个情境跟情绪里面。所以今天来的时候，其实我觉得有点好笑，就每个人都很担心，你还好吗？你还好吗？就最近碰到大家都说你还好吗？我说其实还 OK。那有一些情绪我自己要消化，那主要是音乐吧。我觉得音乐就是有这样子的魔力，它可以把你原本可能只有一点点的情绪，把它放大到最大。那希望这张专辑可以带给大家的是比较抚慰的那种感觉。上次出完之后，身边的朋友会想说要帮你介绍一些歌。有些人有提啦，有些人有提，那我也就谢谢他们。然后，但是现在很忙啊，就是准备专辑嘛这些的，公司也不让我放假，所以就比较没有时间啦。我先学会跟自己相处吧，我觉得。这阵子的韦礼安真的忙碌到不行，不仅发行新专辑，还身兼主持人。但没想到 Podcast 频道开始的目的竟是这个。开始录 Podcast， 其中一个目的是让我可以强迫自己去多多的交朋友，因为我的同事都说你怎么朋友那么少。所以就想说，透过这个机会跟不同的音乐人聊天，可以多交一些朋友，然后增强自己的社交技能。因为第一集的时候有请到清风一起来聊嘛，我觉得他有打开我的某一个部分，然后可能开了以后就回不去了，所以接下来应该会跟很多的嘉宾都相谈甚欢这样。打开哪一个？就是对啊，就是口无遮拦嘛，不是啊，就是比较，我觉得比较放得开的那个部分，我觉得从清风身上学到真的蛮多的，我觉得蛮谢谢他。因为我跟阿福更熟嘛，然后当然也有听说他们从最一开始，清风当然也是比较害羞的那种，殊不知就是在隐藏嘛，就是把自己比较活泼的那一面放出来。其实我觉得没什么不好，就是也是透过 podcast 真的有认识到很多新的蛮好的朋友。你自己也是有隐藏的。现在应该已经无法隐藏，我都在大家面前哭成这样，要怎么隐藏呢？哎呀，没事，相信粉丝们也希望多看到韦礼安不同的一面啦。而这次的专辑发行，虽然近期无法跟歌迷朋友们见面，但韦礼安也预告之后会有线上活动，大家千万别错过喽！完全乐周梦杰、曾喜斌采访报道。光之力量